注意，这不是照片，也不是定格。起来了，想起来了。咦，睡醒了。白天，2018年8月20日出生，户籍北京市西城区，是北京动物园年龄最小的熊猫妹妹。熊猫的年龄换算为人类年龄要乘以3.75，如此算来，白天小妹妹芳龄18，马上也该谈婚论嫁了。恰好2015年出生的萌兰小哥哥也到了娶媳妇儿的年纪。为了避开猪熊之间错综复杂的姻亲关系，粉丝姨姨们真是操碎了心。终于在郑嘉丽中相中了比萌三太子小3岁的白天，于是小白天成为民间呼声最高的准太子妃。白天性格恬静乖顺，吃个苹果一口一口细嚼慢咽，满满的大家闺秀气质。来，加个速吧，否则姨姨们会没有耐心看下去了。据说小白天经常趴在树上睡觉，原因是有点社恐，这倒是和三太子的社牛性格完美互补呢。这对好姻缘能否成真，还要期待北京动物园的官宣。